再来的话呢，我们要安装哪一些哦？这边我有特别提到有没有？这边呢，我们就视窗的系统哦，一定要打勾，然后我们选这个 KDE 好了哈、哦。那把这个哈、哦，这个 Chrome 这个把它拿掉。那底下的部分呢，应用程式部分的哈、哦，就通通不要哈、哦，通通不要，就这个这些都用不到哈、哦，所以也不需要安装，否则太花时间，装了等于也是多余的。再来的话呢，还有这个所谓的系统设定，在底下这边，底下有个系统设定，系统工具地方，系统管理工具要打，这个两个都打勾，系统跟管理，另外有猎鹰资源，这几个都要打勾。好，那其他不用装，因为其他都用不到，所以这些呢都把它，不要打勾。那主要就有四个，那这个地方版本跟Fedora 9类似，只是说系统跟管理是分开的。那我们两个都把它打勾好了，按下一步。好，这时候呢，它就会把需要的部分呢，需要的系统呢，好，再按下一步就可以。好，这时候呢，它就开始要准备安装，准备安装。那考试的时候很有可能就是说有像我这个是一片光碟，它可能会给你三片光碟，那你就三片就第一片先放进去，等到第二片之后呢，它才会再换下一片，才换下一片。好，那再来这个地方我们就安装，安装好之后的话就按重新开机，它光碟也会跳出来，这个地方就重新开机了。那跳到这个，它会先跳到 test mode， 然后再 reboot， 再 reboot， 重新开机，好，重新开机之后的话呢，这边就有个选单，选单。那预设的话呢，就是 Fedora， Fedora， 好，我们选 Fedora， 进到 Fedora， 进到开机的这个画面，那它就这个地方就会进到那个 Fedora 哈，那原则上当然预设也是 Fedora， 所以这个地方开机选项其实不用跟动也没关系哈 ，Fedora 这部分。好，那进到这个 Fedora 之后呢，我们还要设定几个，比如说包括电脑名称啊 ，TCP/IP 啊，然后还有这个其他像那个印表机啊，然后账号密码。桌面啊，萤幕保护程式等等的，那这些呢，其实在这个 Fedora 里面都找得到，都找得到。